你能想象将沙子变成土吗？未来的塔克拉玛干沙漠乃至撒哈拉沙漠都会变得芳草萋萋，这是一种什么样的情形呢？其实沙漠变成土的技术十几年前就存在了，有人说是伪科学，也有业内人士说并非重大突破。那么真实情况究竟是怎么样的？沙漠变土技术是由重庆交通大学易志坚和他的团队开创并推动的。2009年，易志坚的团队发现了一种纤维粘合剂，这是一种从植物中提取的物质。该物质的特点是主要和沙子混合在一起，再浇上水，沙子原本流动的特性就会像土壤那样束缚在一起了。这项发现便是此后沙漠变成土的技术起点。此后经过近七年的试验，易志坚团队成功将技术运用到了实际环境的沙漠中。在内蒙古的一些示范区内，他们成功在沙漠的地域种上植被。然而技术刚公布开来，质疑和不屑一顾的声音就接踵而至，科学界首先对此发出质疑，但并没有全盘否定技术，只是认为这并非重大的突破。比如研究月球和行星地质的相关专家认为，沙子变不变成土不是关键因素，关键因素是有没有水。就像现实中的沙漠，其内部并非寸草不生，除了生长有植物，有些沙漠区域还有绿洲。而这种情况并不是沙子或者土壤发生了改变，仅仅是因为这些地区有了水。也有治沙专家表示，这种技术夸大其词了，因为就算变土，没有水还是长不出植物。至于不了解具体情况的普通大众，很多人只是看了媒体的夸张报道后被误导。实际的情况是，并不是沙漠真的变成土，而是利用粘合剂的作用将流动的沙子固定起来。不过业内人士对易志坚的追问也并没有停止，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就是水从哪里来，因为要有水分才能保证植物生长，而沙漠地区缺少的恰恰是大量的水。但易志坚对此并没有回应。到了2022年，相关的争议还在持续。当年4月，沙漠化研究专家吴波等人公开发文，认为易志坚的技术对沙漠化防治是一种误导，因为易志坚在试验地区的平均用水量高于当地制定的灌溉定额，而沙漠正是缺水的地方。就用水的争议，不难看出其他专家认为沙漠地区水资源匮乏，在开展试验中应该把节水放在首位，这样试验的结果才能相对公平。如果在保证充足用水的情况下展开试验，那何必试验什么新技术，直接对整片沙漠进行漫灌也能起到同样效果。在这个基础上，吴波等其他专家质疑易志坚的技术有问题，而且不光是用水，易志坚用的纤维粘合剂也有问题。用胶水把沙子粘合，沙漠就变成土了吗？易志坚是力学专家，此前他从事的是力学基础研究，在进行桥梁道路规划设计的时候，他从沙子中找到了灵感。在易志坚看来，沙子是流动的状态，所以水分还有其他土壤微生物才会流失，而只要将沙子约束起来就能锁住水分，进而这些改变了性状的沙土就拥有了给植物提供养分和水分的功能。至于用什么来约束沙子让它们不再流动，易志坚研发的就是纤维粘合剂。这种纤维素材料可以让沙粒之间产生相互作用的力，进而就能实现对沙子的约束固化，这一点正是易志坚多年来不断强调的。然而吴波等其他专家则认为，易志坚所说的固化沙子的概念没问题，但是所使用的粘合剂材料有问题。吴波认为，易志坚所用的材料并不是自己研发的，而是常见的纤维素类工业原料，这种材料其实早已有之，此前之所以不用来固沙，是因为它的成本太高，而且会污染环境，综合性价比低。这类材料中含有钠盐，如果大量运用到土壤中，就会积累钠离子，时间久了会出现碱污染的情况。对于其他专家的质疑，易志坚则反驳说，他使用的纤维粘合剂不是工业聚合物。去年再度发生争议的时候，易志坚还向记者公开了试验沙地的土壤检测报告，以证明没有出现环境污染的问题。而去年的这场再次出现的争议之后，并没有得出一个确切的结果。值得一提的是，在2021年的时候，有媒体报道表示，中国产学研合作促进会对易志坚在内蒙古展开的试验进行了评估和讨论，肯定了其相关的试验具有突破性和原创性。这项肯定在2021年秋天发生，而业内对易志坚新的质疑是从2022年4月开始。从时间线来看，就能表明哪怕是在科学界内，有关此项技术究竟怎么样还存在很大争议。这项技术真的有用吗？沙漠真的能变成土吗？
科学家研究出沙漠变绿洲的新技术，然而这项技术从出生就一直被质疑。2016年前后相关试验开始，虽然争议声一次又一次出现，但意志坚和团队的试验从未停止。在内蒙古的乌兰布和，最早的试验面积为25亩，此后从2017年开始逐步扩展到14000亩，尤其在2018年的时候，这项技术还从国内走向了中东。中东的阿联酋 85% 的国土都是沙漠化的土地，多年来一直在寻求沙漠变绿洲的技术。在得知了意志坚的研究之后，阿联酋方面专程派人来国内考察学习，随后在2018年双方展开了具体的合作。根据双方签订的合作意向，试验在阿布扎比的荒芜地区展开，面积为10平方公里，试验期间主要种植蔬菜、灌木和草类。不过此后相关的试验进展如何并没有公开的后续报道，相关的试验主要还是集中在国内，尤其是内蒙古地区。到了2022年，意志坚的试验场地又拓展到了新疆的和田、若羌、且末等地区。和田的沙漠试验点种植的是苜蓿，今年5月下旬长出来的苜蓿已经收割。而在且末，试验的面积为80亩，主要种植的是玉米和狼尾草，如果有效果，当地会进一步扩大试验面积。这项技术的改造成本每亩只需要3000元左右，纤维粘合剂添加一次即可，而后就可以开展种植，既能固沙又能恢复生态。不过也有人指出，意志坚团队试验的地区并非天然沙漠，而那些原本是土壤后来逐渐沙化的地区，这些地区缺水并不严重，所以利用该技术可以防治土地进一步沙漠化。但对于那些自然形成的沙漠地区，有人认为该技术没用。不管是业内还是整个社会，关于沙漠变土的技术，目前支持和质疑的声音都还存在。支持者认为，看到沙化的土地上变绿，觉得很受震撼，希望这项技术能进一步推广。而质疑者则认为，用水多少的问题还是关键，而且不能只看种植作物一次性的生长情况，还要看接下来的土质是否会发生什么变化。换句话说，长远的治理效果究竟怎么样，还需要接受时间的考验。也就是说，相关的争议也还会持续。每天嗨科普，我是闪电哥，咱们下期见。